蛮好的，还好嘞，停下来画就好了。别别别，就是你要我画的嘛，来画。我不，可是我没有叫你把我画成人妖。你自己在告示牌后面打她是女的，然后小东又不知道跑去哪里，然后小东就嘻嘻。哎，对啊，我的铁跑去哪里？你的铁跑在我身上。为什么？那你先做一个铁桶。不在我那里啊，在我身上的屁嘞，摆在箱子里面。什么东西啊？是，我难道是？是不是复活点不能有羊毛？我难道是传说中的？什么啦？迷路了吗？迷路？你是否有迷路的倾向呢？难道我是迷路了吗？你迷路就没有人救的样子了。迷路的小孩找不到路了。小东现在才获得基础。我迷路了。迷路的小孩叫做……没关系，我还有两个的饥饿度，我可以回来的。小东都在那里挖矿。我可以回来的。你要回来什么？回来吃饭。期待见啊！我以为你要回来直接躺在床上，然后受僵尸的攻击。睡觉。回家上床睡觉就是我的梦想。哇，羊毛都剪光了，然后我看到你。杀！哎，等一下，你为什么有皮革？捡的。等一下，你该不会拿去就做剪刀吧？拿做什么剪刀啊？我才不会那么浪费哎！你做了我还干嘛？那铁全部给我呗。我都说在箱子里面呢。啊，又要移家了，先移到那一栋丑不拉几的房子里面。你是来摆的吗？我要钓鱼了。好了。没有，我看你自己点。钓鱼一下。密码老样子。祝福啊。密码老样子。按摩祝福。啊？摩祝福。不是，一般。编辑。咦，点八点三。我把钓竿拿走了，我要去钓鱼了。一颗心不同的狂跳。一点八点三吼，你耳朵有问题啊？一百七啊！啊，算了。怎么是零北七北七啊？他说我白痴啊！我听到他说零北七比七北七。他就说我白痴齁，是吗？那个是这个意思吗？那台语的啊。你看看我的鸡多可爱，我刚刚扔单扔出来的。你要跟他搞鸡哦？我要给他一个名字，就叫咖喱猫，叫杰宝。杰巴？他叫杰宝。杰宝。杰克。杰克的杰，宝贝的宝，吓死宝宝了！小浪，你要说什么？吓死宝宝了！别吃我杰宝啊！我会把它吃掉会怎样？没有开玩笑的，不准把它吃掉，打死你，我揍死你！来，大家来，玩棒球，这样的丢啊，这样的打，一秒瞬间变吃货，一秒变格格。哎，你有没有看过那个一秒变格格的猫？没。你这只6.3.17.6.187。你有没有看过那个一秒变格格？我觉得那个好好笑。一秒变格格，然后就比基尼直接往头上套。那下次我也来玩好了。怎么在海上？没关系，你不掉下去。
啊，又是这张啊。你不会再下去。获得牛不只有牛奶。哇靠！为什么我接近岸上就那么大？啊，你看到我了吗？我和杰宝在岸上等你，杰宝在游泳。哦，抱歉，我在山上跳舞。杰宝在我旁边。那以后叫他杰哥好了，杰哥不要。他叫杰宝啊。杰哥。等他长大。哎，猪有什么有名字？圆圆的海什么？圆圆的海参。海产店。他叫圆圆的海参。我突然停手了，看到那个名字，是不是把他杀了，我的成就就没了？对啊，圆圆的海参。你把那根圆圆的海参砍死了的话，你的成就就没了。我刚才也看到一个不知道是杀手出来的。哎，我看到那个古籍了。别想，还是这是贸易路线。这好像那个，哎，小东，这我找到一个那个很像那个《世纪帝国三》的那个贸易路线哦。现在开始就是吃鱼的时代，不是吃咖啡包的时代吗？有时候会小那个，哎，为什么？因为我这里也在给啊，因为我这里开了很多城市。在跑路啊？不是，是因为我开了很多城市，所以造成我这边会开。关掉啊！不能关啊，因为全都是一个是开服的，一个是 B G N 啊。为什么要 B G N？因为爱。哎，谁的鲑鱼我要吃掉了？我的。那你，我知道你绝对不会介意吃送我吃。哦，不会介意吃吧？反正我还在钓。但要是你敢吃我的手鱼，你就他妈的死定了。对，我就是在吃手的。我说刚刚那有尾鱼啊，你吃就没关系。我背包里面的手鱼，你他妈的别敢吃，别碰鸡宝。把他杀了会怎样？你把他杀了，我就杀了你。哎、欸，箱子的东西全部移哦。东西。先移到那个蘑菇家，先来冰那家。不要上不去啊！低保上不去。其实他是捷宝，可是我不小心加低保了。低上不去啊？不对。低。哎、欸，你这个发音，别管。猫，你的发音是不是有问题？古力帕。什么东西呀、啊？古力帕。谁被炸死了？我。我要捡我东西，我自己去捡。放心，我也满了，我包包也满了，我也不用捡。有遗漏什么东西吗？好像没有。刚一个不留神就跟苦力怕拼了一下。啊、小猫要去捡了，捡你的遗物。咖啡猫身上的遗物很独特，不好好的拿一下会感觉很可惜。是鱼就是花，不是花就是鱼。我背包仅此而已，没什么特别的。为什么会有可可豆啊？知道，因为爱，所以爱。是啊。可以先离一下鬼吗？什么两个？什么东西？这是书吗？好可爱哦、喔！我之后再做晚一点细则分配，我先暂时随便摆一下。嗯，我今天去钓鱼，低保啊，吃东西。养大低保啊，发老人。我要把附近的草都打一打，然后把种子给鸡宝吃。鸡的宝宝叫鸡宝，是吧？虽然我原本想要叫杰宝的，可是还是算了，它是鸡就叫鸡宝好。杰宝啊，没关系啊，就叫杰宝。然后它长大又叫杰哥会对你做什么，我就不知道了。
没关系，反正是我养大的嘛。之后就不要喊说杰克比啊。不会啊，看杰宝啊，是还是喊的话，都是喊杰宝不要吧。然后是咖啡猫的话，就喊说咖啡猫不要。哎，咖啡姐不要。应该是咖啡哥吧？为什么是哥？我不会做这种事啊，只有咖啡哥会做这种事。谁说的？就我的性转咖啡哥。谁说的？女生也有可能会做这种事啊。我不会做这种事啊。啊？哎，干，怎么连仙女死了？你连过来一下，你先过来一下。你现在还连得进来吗？我连得进来。哇，那就应该没事啊。啊，你 TP 过来一下啦，这些东西不会拿。你自己拿好不好？我现在本身也在嘛。因为小东说，如果没探索过的话，就不要拿。啊？小东上次跟我讲，我一秒都过来，不要再下去。小东跟你讲什么？哎，看我上不去，完蛋了。小东跟你讲什么？H 哦，看到了，看到小东了。鸡宝长大了。之后我就会变成让它变成鸡肉。相信我，带你上天堂。小东。他都不开麦，不知道啊。然后第二句话就喊说：“以为爱。”啊，你在哪？我在很努力的当家庭媳妇的二代，也就是矿工。阿兰，过来。啊，如果不要嘞？哦。真是低保。他死啦，你就把他杀了。看我意思哦，我什么动作都没做，怎么变我杀他？没有啊，我说他死了，所以我就给你吃啦。所以你叫我吃了你的鸡就对了。对啊，鸡宝死掉了。叫我吃你的鸡。哎、欸，小猫你在哪？可以过来一下吗？在家里。对、yeah. ，好吧。发了呢。变成一颗水，哎、欸，为什么这个打不下来？因为爱，所以爱。我没有 OP， 哎、欸，还是说本来就是冒险模式？对，本来就是冒险模式，因为我忘记解。那这要怎么打？用剪刀打吗？哎、欸，可以耶。你要打什么？你要打什么？你先跟我讲。等，耶。啊，带这个比较好。小猫，你要过来吗？我有鱼哦。说错话了，咖啡猫还冒死掉。家里外面有一只苦力。我打开门看到它，我吓到了。是哦。你是要跟它接吻了是不是？你吓死我了。快一点。好可怕哦。我才刚过去咖啡猫那边。相信我，古力帕跟古力帕亲亲不可怕，最可怕的是一个。哎、欸，给你过来，给你。是跟杰哥亲亲。就是我唯一钓到的小丑鱼，给你。我要养它。你要吃吗？你要吃鱼吗？我给你。你看它在游泳。我觉得它是三度死掉了。好像是这样子。你要吃的鱼吗？我有吃的。一定要小猫 ，I want play again。把钓竿给我，我喊我。小猫，好了，我要去拿。I want play again。I see。What？你是哇 ？Hi， 那是鸡。没有啊，鸡多了。